来来来，来来不是买手机吗？来这干嘛呀？你总穿我的衣服，大不说，看起来也不好看。我带你买几套你的衣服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标签，上面写的价格。这么贵、啊？还做猫好。 嗯、好看,看。你等我一下吧。 等一下啊。 这和我刚才穿的有什么区别吗？尺码不一样，你看，多合适。而且最重要的，这些是新的。刚刚那个也是新的，我觉得刚刚、哎、不用试了，这些我们全都要。哦，好的。康个也要吗？ 我们去那边看一下吧，那都是小孩玩的。哎呀，没关系，很好玩，看着。 亲亲，听了。哎哎哎！哈哈哈！没想到这个肉垫这么舒服。这是要干什么、嗯？ 我去给你买手机，你在这好好玩一会儿，注意安全啊！你记得来接我。你好，您想看一下什么型号的手机？我给您介绍一下。嗯，这款手机就很适合您，高端大气，很适合您。 谢谢，啊，我再看一看。好。就这个。好。